卜卦完整版分解教学下。8的一拍，右脚往前走一步。1，右手在前，左手在旁，起左脚。2，双手落下来。3，反方向，左前右旁。4，双手收回来。5的一拍，右手向前，左手向旁，同时配合右脚向前踢。5、6、7，右手上带一条大斜线，左手放于嘴前。8，右脚落下来，双手掌心相对。1的一拍，双手分开，起左脚。1、2，落左脚左手。3的一拍，右手向后，左手向前，同时配合起左脚。3、4，双手掌心朝下，下蹲。5的一拍，右手放于下颌下，左手伸直，勾右脚。5、6，左手拉回来，大反方向。7、8，右手延伸下去。3、2，两手掌心朝天。3、4，起左脚。5的一拍，右手上穿，左手下穿，同时身体向后。6，左脚往前走一步，左手上，大反面。7、8，右手放于右肩膀上。4、2，我们向左转一圈。4、2、3、4，左手收到后面，右手在前。5、6，右手上带一条大斜线，左手点于左肩膀上，我们向右转一圈。5、6、7、8加蹲。7、8， 5的一拍，起左脚。5、2，踏地。3，再来一次。4，反方向。5、6，右手上带。7、8，回右脚右手。6的一拍，右脚往前走一步。2，左脚。3、4，加蹲。5、6、7、8，双手斜下。5字造型摆好，结束。